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红糖加一物，肺里垃圾全清空。连喝2天，痰没了，喉咙也超级的舒服。上个星期，嗓子眼那里好像有根羽毛在扎着，咳也咳不出来，咽又咽不下去。尤其是到晚上，一躺在床上，喉咙就拉起了风箱，咳得胸口疼，晚上睡也睡不踏实。这种折磨只有咳嗽的人才懂。每年一入冬，我总会要来上一回。吃药吧，总觉得小题大做；扛着吧，又实在难受。闺蜜推荐我用红糖搭配它一起煮水。刚开始呢，我也不相信，半信半疑的煮来喝，感觉反正也是纯天然的，当糖水喝就行了。没想到我喝了2天，那种熟悉令人心烦意乱干痒感竟然没有来报道了，一觉就睡到了大天亮。如果你咳起来声音发干，没有什么痰，又感觉喉咙里有刺挠感，尤其是晚上一躺在床上就开始干痒咳嗽，那么这碗汤特别适合你。做法呢非常简单，现在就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其实痰是我们呼吸道里面的垃圾袋，装着灰尘、病菌、坏死细胞。正常的情况下，1分钟摆动1000次，像传送带一样把垃圾运出去。可一旦受凉、熬夜，那么喉咙垃圾袋又越积越多。红糖它不是清肺神器，它最大的筹码就是快速供能。每100克红糖含钙240毫克，铁4毫克，用它煮水喝下去，血糖在15分钟内抬头，支气管平滑肌得到能量，扩张幅度就增大。红糖呢，它不仅是个调味品，它在中医里可是个大宝贝。红糖有益气、补血、健脾、暖胃、软中止痛和活血化瘀的作用。特别对于女性朋友，经期喝点红糖水能够缓解痛经，帮助经血排出。这是因为红糖能够温通经脉，散寒活血。另外，红糖还能增加血容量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对于产后恶露以及风寒感冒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红糖一定要搭配生姜和大蒜一起煮，简直就是止咳祛痰的黄金组合。接下来再准备1小块的生姜，生姜的话呢，有老姜最好用老姜，不用去皮，清洗干净，切成薄片。生姜有很好的散表、解寒、温中止呕、化痰止咳的作用，尤其是喉咙痒的时候，喝上1碗立马得到缓解。而大蒜呢，它不仅能够杀菌和消炎，还能够健脾胃、消积滞。把红糖、生姜、大蒜3者结合，那效果可是翻了好几倍。这款民间偏方它不仅简单，而且效果非常的显著，特别适合长期晚上咳嗽或者气喘的朋友。有的朋友就会这样想，我明明是热咳呀，咳出来的痰都是黄色的，怎么可以喝这些温热的食物呢？没错，红糖和生姜、大蒜这3种都是比较温性的，所以呢，我们不是只用这3种，我们还要加一点白萝卜。为什么要加白萝卜？白萝卜它是凉性的，就可以中和生姜和红糖的温性。那么这样一来，它不仅止咳效果会更好，而且还可以中和它们的温性。不管你是寒咳还是热咳，都管用。白萝卜被称为冬季的小人参，它不仅养血，还补脾，还能够有效的缓解咳嗽呢。白萝卜作为一种常见的茎类蔬菜，它的历史非常悠久。萝卜能打天下，消谷和中，去邪热，它性凉，味甘，归肺，能够把我们肺部的垃圾一扫而光，
不仅能够温暖脾胃，还能够润肺止咳，增强体质，抵御严寒呢。尤其是冬天气候特别干燥，再加上室内室外温差非常大，容易导致呼吸道黏膜干燥，引发咳嗽、咽干等症状。白萝卜中含有的芥子油和膳食纤维这些成分，能够刺激胃肠蠕动，促进痰液排出，有缓解咳嗽的症状。同时呢，白萝卜还具有一定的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对于因为肺热而引起的咳嗽、痰黄也有一定的作用。注意，萝卜也是不需要去皮的，我们直接将它切成片状就可以了。这会儿呢，我们把红糖、白萝卜、生姜和大蒜一起放进来。大蒜呢，我们只用1至2瓣就可以了，把它拍扁，去除大蒜皮。生姜的话，可以多切几片，没有关系的。接着我们再加入2碗清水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20分钟，把萝卜煮至软烂。这样煮出来的萝卜汤香香甜甜，不仅有红糖的香甜味，还有萝卜的清香味。我们吃的时候一定要趁热吃，连萝卜渣一起把它吃了，萝卜也是非常的香甜软烂的。早上1碗，晚上1碗，喝下你的喉咙立马好像就被撬开了似的，气一下子就顺了。煮过的白萝卜口感非常的绵软，甜味全都释放出来了，混合着生姜的辛辣味和红糖的甜味，是一碗有内涵、有层次的甜汤。我们趁热喝下去，从喉咙到肺部都是暖洋洋，非常的舒服，特别适合咳嗽后期，感觉身体有点被掏空的感觉，既能够补充能量，又能够增强免疫力。这种咳嗽那是最恼人的，感觉喉咙疼有火，但手脚又是冰凉，吃凉的吧肚子不舒服，吃热的吧又怕上火，这是身体的气机不通，热气堵在了上面。那么这碗汤就特别的适合，尤其是白萝卜，它是下气消食的，它能够帮助把堵在上面的热气往下导，把肺部的垃圾给清理出来，润肺清热，理气健脾，打通中焦。把这4种食材合用，是通和导，把不该堵在上面的火气全部导下去。如果你也有这种症状的话，一定要动手做起来了。这些食材我们厨房里都有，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帮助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加分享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